Spygate, get up here and do your job. 这张长得超像雷神索尔，好不好？很帅耶！你知道他是参考哪一个明星做出来的吗？谁？华德。Holy shit.Hello， 大家好，我是 Sherry。大家应该多少都有看过一些经典的动画，但是应该很少人会知道他们原本的造型设定是长怎样吧？从一开始他们的草稿啊，到最后我们看到的动画，其实这中间的过程是很辛苦的。如果是有读设计系的人就知道，就是你最后的作品会跟一开始想要设计的东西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好啦，那我们今天要来 Holy shit， 就是反差超大的动画角色的原始设定。那在影片开始之前，记得按右下角订阅我们频道，记得加入我们的官方 LINE， 超多厉害的奖品和玩具公仔等着你们抽哦。首先呢，第一个要来讲的就是《玩具总动员》的胡迪。其实一开始胡迪是一个父与木偶，而且被设定成一个只会霸凌其他玩具的大坏蛋。在原始的故事里面，胡迪故意把巴斯光年丢出去窗外，虽然其他的玩具都表示不满，但是胡迪却警告所有的玩具，这就是一个玩具会吃玩具的世界。然后呢，他也很喜欢侮辱其他玩具，还最喜欢霸凌弹簧狗，无聊就会去威胁他一下。Slaygate，get up here and do your job. Are you deaf? I said take care of them. Do it now, Slink, or I'm throwing you off. 啊，这个角色真的是很邪恶哎！如果真的是用这个设定去出的话，应该《玩具总动员》不会红吧？那之后呢，皮克斯做出了试播版之后，发现大家的反应都不怎么好，因为有些人觉得他太残暴，然后有些人觉得父与木偶的设定感觉比较适合恐怖电影，不太适合小孩。不过也还好有因为这些负评，所以皮克斯才有机会把胡迪塑造成现在善良又富正义感的形象，也让玩具总动员这系列成为经典动画之一啊。不过呢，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些被打掉的小元素其实还是有出现在玩具总动员系列电影里面哦。像是在第一集有一幕，胡迪因为嫉妒新玩具巴斯光年，所以就动手脚让他掉出窗外。还有原本父与木偶的设定也有在第四集出现，不过听说很多家长带小孩去看电影的时候，看到这群阿本跑出来都被吓坏了啊。好，下一个呢要来讲就是阿拉丁。这个阿拉丁原始设定真的是让我太 shock。 你知道他是参考哪一个明星做出来的吗？谁？汤姆克鲁斯。What the f-我超惊讶哎！好啦，一开始阿拉丁的男主角其实是以回到未来的男星米高福克斯为原型去设计，但是制片看了之后呢，觉得这样的阿拉丁看起来还太小，毛还没长齐的小男生，所以最后就采用了当时年轻帅气的阿汤哥作为原型的对象去设计哦。我现在还是不敢相信阿拉丁居然跟阿汤哥有关系。你觉得有像吗？你觉得这张照片有像吗？好啦，鼻子有一点点像啦，鼻子的部分有点像，胸肌的部分我就没办法确定。那说到阿拉丁，顺便来说说精灵好了。其实精灵呢，一开始是参考了《1001夜》里面的神灯精灵，但不得不说，里面的精灵真的是有点恐怖啦。好家在经过修正再修正之后，设计成我们看到的版本，不然可能会像《死亡笔记本》里面的死神一样吧？你不觉得超胖那个很像是《海贼王》里面会出现的画面吗？好，下一个我们来看看在小美人鱼的乌苏拉。其实一开始动画师们就设计了很多不同版本的乌苏拉，像是骨瘦如柴、营养不良的蝎子鱼乌苏拉，还有打扮得很华丽的鲫鱼乌苏拉，还有章鱼 mix 鲫鱼的乌苏拉。但是我觉得最凶狠的是这个版本，根本是朋克风乌苏拉吧。而且看到的时候，我想到二分之一魔法的暴走族，真的是有点像。你不觉得红色瘦的那一只很像安杰丽娜裘丽吗？哦，对。好啦，反正以上这些设计都没有得到认可，直到有一个动画师画了一个戴着珠宝、画着浓浓眼妆的胖章鱼之后，整个团队就觉得啊，对，就是他了。因为这个外观的设定可以让乌苏拉流露出一种娇生惯养、奢华放纵的贵妇形象。那这个动画师其实是参考美国知名变装皇后 Divine 所设计出来的，是不是乍看之下真的是有几分相似呢？我是觉得真的蛮像的啦，很有他的风格。My dear sweet child,
That's what I do. 好啦，下一个就是长发公主。虽然说长发的设定很明确，但是麻烦的是要设计她的头发的造型，光是发型就设计了上百种，像是浪漫卷发啊、自然卷啊，头发要毛躁一点还是顺一点，还要设计各种绑起来跟公主头的造型，是不是观众听了就觉得很辛苦呢？不过除了发型，还有一个最终版本比较不一样的就是服装的配色。一开始的设定几乎都是走蓝绿配色，但是因为之后考虑到乐佩的服装如果是在森林或者是夜晚的时候看起来会比较不明显，最后就设定成我们看到的紫粉色咯。然后再来尤金的原始设定也是让我觉得很神奇，从一开始到最后的设计我只能说真的是完全不像。我们之前的影片就有说过，尤金其实是黑暗王国的王子，所以一开始的设定服装很明显就看得出来是有种贵族的身份，但是我是觉得太矮了啦，完全配不上乐佩耶。我反而觉得下一个版本蛮帅的，有种飘配的感觉，但是接下来这个我觉得太好笑，不说还以为是巨石强森呢，会不会太壮了一点啊？总之我自己是觉得飘配的风格蛮好看的，有点小络腮胡放荡不羁的感觉啦，大家觉得咧？我觉得尤金真的是所有迪士尼王子里面最帅的那一个。我也觉得他是帅的那一个，他是感觉是在现实生活中真的会出现的那种人。对。我觉得这张很帅耶，这张长得超像雷神索尔，好不好？对，这张真的好像。很帅耶，那个眼睛小的程度。心花怒放，这张根本是艾斯啊！有留胡子的艾斯，我觉得超好笑耶。跟下面那一张还是有点像鲁夫啊。我觉得尤金的设定真的差太多，从一开始到最后的设定，对啊，这是完全全部都不同人的感觉。再来呢，下一个就是天外奇迹的卡尔爷爷了。光是一开始的脸部形状就有12种设计，但唯一的共通点就是每张设计都是愁眉苦脸的。那之后画家们也画出了不同风格的卡尔爷爷，瘦瘦版的卡尔爷爷我觉得长得越像鸵鸟，然后还有穿着居家服，然后裤子一定要拉到超高的那个，我觉得超级有爷爷的精髓耶。还有这一张是绿脸的卡尔爷爷，厌世的拿着气球，但是气球上就写满了正面的标语，好反差哦，但是蛮可爱的。那最后动画团队设定好风格之后，就开始着手帮他设计各种喜怒哀乐、厌世或者是骂人的表情。然后呢，我竟然还找到卡尔爷爷从小朋友到老的设计图，不觉得他小时候真的跟那个童子军小罗有点像吗？有一点，好可爱哦。可是我一直不懂为什么拿气球的那个要把他脸画成绿色。对啊，是怎样好客哦？这样长得好像某种卡通人物，但我忘记了。尤达。不觉得他长得在尤达？好啦，那今天最后要来看的就是白雪公主了。负责白雪公主的动画设计师之前就是帮助开发 Betty Boo 的设计师之一，所以呢其实很早期的白雪公主乍看之下会跟 Betty Boo 蛮像的，像是睫毛啊、黑短发啊、还有大眼睛之类的，我是觉得有点像地狱新娘吧。不过在之后呢，团队决定再改过白雪公主的设定，希望不要被外界误以为是 Betty Boo 二号，所以就开始帮她重新打造，还一度给了白雪公主金头发。最后呢，团队决定保留黑头发，然后把眼睛改成正常一点，然后衣服也改为蓝黄配色，最终就变成我们所熟悉的白雪公主咯。那顺便给大家看一下那些小矮人的原始设定，我觉得超康超可爱的，他们把什么锅碗瓢盆都穿在身上，我觉得超好笑。还有一个叫做 Daffy 龙养的，我以为是财神爷，因为他把那个戴在头上，真的有点像财神爷。好啦，看过这些角色的原始造型，是不是觉得很新鲜呢？我自己是觉得蛮酷的啦，所以就写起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但是因为设计前后反差大的角色实在是太多了，所以我决定就是分成两集来分享给大家。我先说第二支影片里面有一支超红的角色，但是他就是设计之前我完全不知道他是哪一位，超好笑。你是艾莎？不是。好啦，大家可以期待一下第二集，然后你们想要看哪一个角色的原始设定也可以在留言处跟我们说。好啦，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喜欢我们今天影片记得帮我订阅、按赞加分享，然后记得订阅我的个人频道，还有追踪我的 IG 抽电影票。那我们下次见啦，拜拜。 Yeah。